家人们，做超声波焊接调参数别瞎忙活，先记牢核心工艺参数，有启动力、下降速度、焊接时间、振幅这些，还有保持时间和压力。而影响焊接质量最大的就是振幅，20千赫兹是常用频率，其他频率要换算，比如20千赫兹推荐50微米，40千赫兹就直接减半成25微米，特简单。现在高端设备还有 SPC 功能，能控功率、能量这些，焊接更精准。